蓝军旅战机飞向蓝天，迎战红蓝对抗演练中的下一个对手杨军社。蓝军假想敌部队这个词天生与飞行有着不解之缘，人们所公认的世界上第一支专业假想敌部队，就是1966年以色列空军组建的外国空军模拟大队。中国空军的专业航空兵蓝军进入人们视野的时间并不长，2015年火力F-2015 山丹 A 演习是他们在公开报道中首次亮相。在人们眼中，这支飞行蓝军神秘而低调，与威名赫赫驰骋诸日和大漠的中国第一蓝军旅相比截然不同。不过与陆军蓝军旅红蓝兼备的理念相似，空军的这个蓝军旅也有个响当当的口号，叫做蓝军最响红军最强。这背后是蓝军建设的一个共同课题，作为假想敌部队，最首要的就是把敌人演真扮相，为和平时期练兵提供对手，对未来战场上的对抗进行推演。要演真扮相假想敌谈何容易，比如战争中对抗双方充满了伪装与欺骗，领真是假是最基本的作战原则，要在战争开始之前将敌人演真扮相，这里注定充满了天然的矛盾。再如模拟的敌人毕竟不是真实的敌人，扮相也不等于就是演真扮相的标准是什么，要评价蓝军的难度本身就很有难度。类似这些问题是当前我们推开红蓝对抗训练面临的现实难题，也是专业化蓝军部队建设绕不过去必须回答的使命课题。答案在哪里？空军蓝军旅组建成立数年来，用实践探索给出了充满辩证的思考。当好磨刀石，做最强的对手还是最像的敌手，一支部队的战斗力强不强通常取决于两个方面，一看装备，二看人才。照此来看，空军蓝军旅堪称天生强大，列装的是当时空军现役最先进的机型，飞行员从全空军选拔，不少人是金头盔得主或空战能手，有的机务大队直接整建制从别的单位端过来。难怪有人说这支部队一诞生就携带着最强对手的基因，这也符合人们对于蓝军的最初期待。就像中部战区空军某旅金头盔飞行员徐恩辉心中对蓝军的定位，他应该是所有人都打不败的。蓝军旅确实够强，组建成立后他们快速形成战斗力，当年就参加了一场陆空对抗演习，在对地突防突击中他们打出的战果是7-0，七场完胜，让对手一直耿耿于怀，以至于后来的对抗演习对手次次都点名要他们参加。2016年蓝军旅首次参加空军金头盔对抗空战考核，就取得了同型机团体第一，大队长杨昭辉摘得空军飞行员最高荣誉金头盔。这些年他们作为体系化蓝军的重要组成部分，多次在空军红舰体系对抗演习、蓝盾地面联合防空演习中发挥关键作用。在红舰2017演习中，他们取得的制空战果占到了合成蓝军的 60% 以上。若把蓝军比作磨刀石，蓝军旅这块石头真适应的足以让刀口血刃。他们也从不讳言要为全空军部队竖起最强对手的决心。他们建立的蓝军建设指标是战术素养最高、对抗能力最强、战斗作风最硬。他们在旅歌中放声唱道：“我是天堑，我是风纹，懦夫休想过我雄关。”然而这就够了吗？这就是蓝军吗？那年一次演习，蓝军旅派出分队作为合成蓝军的一部分参加红蓝对抗演练。前几轮的对抗在合成指挥所的指挥下，蓝军整体战果不错，可飞行员们却越飞越迷惑，这走的还是红对抗的路子啊，真正的敌人是这么出招的吗？问题来了，作为蓝军是要做红方最强的对手还是最像的敌手？对此蓝军旅上下有反思，也有思想的交锋。有人说蓝军作为假想敌部队必须是最强的，显然只有过硬的石头才能磨出锋利的刀，才能让红方以训练场上的失败去换取战场上的胜利。也有人认为蓝军首要的标准就是像，如果不像假想敌，仍然是用研究队友的方法打败队友，这样的胜利，这样的强大又有何意义？所有人都同意像和强是蓝军建设都必须关注的问题。那么二者应该如何结合呢？空军蓝军旅旅长汤海宁道出他们的探索和思考。瞄准强敌像，俗话说一葫芦画瓢，有啥样的葫芦就有啥样的瓢，当蓝军扮人假想敌就要瞄准强敌扮，把强敌扮到最像，当对手自然也就最强。宅敌强处像模拟假想敌，不是单纯的模仿，而是要有选择的吸收，宅其强处演真扮相，对其弱处果断扬气，才能让相发挥出真正的价值。从蓝军发展理念上讲，最强和最像应该是辩证统一的，但从发展路径上，强是基础，像才是目标。汤海宁补充说，扮演假想敌形似很关键，还是选色更重要。31岁的飞行员杨彬彬得知蓝军旅要选人时，没有丝毫犹豫就报了名，从舒适安逸的中部小城一路辗转到了戈壁深处。他甚至做通了妻子的思想工作，要他带着7个月大的孩子随军过来，他的理由是我想去那里接受新的挑战。他口中的新挑战大概指的就是蓝军旅的训练。在纸面上他是不同于空军其他任何飞行部队的蓝军训练大纲，在天空中他是不同于以往的对空战的全新认识。进了蓝军旅大门，第一场对抗空战体验，杨彬彬基本打不到对手。他说
当时就两个感觉，一是他们真的很强，二是他们飞得和我们有些不一样，这种不一样是透着强烈的来自战场的敌畏的，要把自己练成敌人的样子并不容易，就好比一只狮子要练成老虎那样去捕猎，思维惯性是最大的障碍，有时候会照着以前的习惯，想着要拼杀一枪，可是要按照假想敌的思路来出招，这种拼的欲望就一定要克制。那么，让新飞行员从一开始就照着假想敌的模式练，可行吗？杨彬彬觉得这更难，一方面新飞行员对空战的认识不够，培养起来周期会更长，另一方面，世界各国的假想敌部队都不是以单一假想敌为目标，扮演不同的敌人必定要求很强的角色切换能力，无论用什么方式远征败相，首要的课题都是要真清楚假想敌是什么样的。在蓝军旅的蓝军研究中心，硕士上尉郑伟杰就是这样一个以假想敌败相的人，他和同事的工作为远征败相提供目标指引。郑伟杰坦言，我们的工作也可能成为蓝军建设的瓶颈，领真是假是基本作战原则，要真正弄清对手哪有那么容易。最像敌人的蓝军当然是形似与神似统一神行兼备的，但是由于客观条件限制，很多时候神似更重要还是形似更重要也会成为不得不做的选择题。于是选择的过程中曾有这样的尴尬，一次演习某部扮演蓝军，从旗帜到着装再到敬礼的方式都与假想敌惟妙惟肖，然而演习一开打就暴露了还是自己人，也曾有这样的无奈，一次扮演蓝军某部把假想敌的战术战法研究了很透彻，但是由于装备性能存在差异，有的战术动作明明知道怎么回事可就是做不出来。这两种追求神行兼备的做法，一个是看得太低了，一个是看得太高了。蓝军旅政委王龙说，在远征败相上他们一直有两条原则，一是要立足实际去追求相，二是要紧贴战斗力核心要素去追求相，装备上有局限他们就重点突出对假想敌作战思想战术原则和评估规则的模仿。全年训练时间中有六成左右都是空战特务训练，很多飞行员年飞行时间都远远超过大纲标准，要做到形似对手武器装备是关键，武器装备中空战导弹是关键，为了模拟假想敌某型导弹，他们曾一路找到某型战机总设计师汇报想法，这位总设计师被他们的远见所感动，模拟导弹研制出来后在对抗中取得了很好的效果。当然这还远远不够，在王龙看来，远征败向假想敌是个没有止境的迭代过程，这个过程中神似和形似都很重要，如何立足实际科学推进更重要。蓝军要更蓝，靠关起门练秘密招法还是走出门寻制胜办法？2018年春经过数年磨一剑的砥砺之后，蓝军旅西出阳关，在塞北天空与空军某旅展开了一场红蓝对抗演练，这场演练的意义非同寻常，以往蓝军旅都是作为体系蓝军的一部分参加红蓝对抗，这次是首次独立自主与对手开展对抗空战，此外这也是蓝军旅作为磨刀石首次主动走出去到对方家门口立剑磨刀，迈出这一步不容易，有人顾虑好不容易练出来点秘密招法就这么被别人学去了，找到了破解之道，以后比武怎么取胜，还有人担心这样打上门去要是输了脸上多挂不住，转变昔日的胜败观成绩观，是走开心的红蓝对抗之路必须迈过的坎，只有把提升战斗力作为唯一目标才能摒弃对抗双方的小九九。出发前王龙给出去参加对抗的飞行员提了两点要求，一是研究成果必须毫无保留的交给外单位的同志，二是一定要想清我们不是来比你高我低的，而是来让你感受敌人的，事实证明抱以如此态度展开对抗双方都获益匪浅。徐恩惠参加了与蓝军旅的每一场对抗，他发现蓝军旅飞行员的空战表现与他在战备巡逻中遭遇的真实对手也比较相像，不同的是这场演练中的对手会把自己的优长劣势都坦诚相告。徐恩惠的战友张凯也参加了对抗，让他印象深刻的是对抗中面对假想敌的陌生导弹装备，他和辽机习惯性的机动，结果动作还没做出来就被击中，这种陌生感让他在评价这场对抗时最强烈的意见就是这种交流还可以更多一点。对抗结束后，蓝军旅也进行了检讨性总结，不仅总结胜负得失，红方对他们远征败相的建议以及红方对假想敌的研究成果都被他们列为下一步训练攻关的重点。第一次走出去对抗之后，蓝军旅很快接到了来自另一个航空兵旅的约战，时值入训高峰期，这个航空兵旅的任务接连不断，但他们邀约蓝军旅的态度坚决，谁都可以不来，你们一定要来，就是要让他们多给我们找问题。一个年轻演员不经常上台怎么能够成为老戏骨，团队第一次登台之后，王龙对这种自主对抗的模式充满了期待，徐恩惠也认为这种开放式的对抗绝对是空战训练的一个发展趋势，日益频繁地走出去也让蓝军旅上下感到压力不小，就怕走出去了没有新东西带给别人。旅参谋长刘俊杰觉得每次走出去你都得让人感觉到鲜明的蓝色了。蓝军如何更蓝？蓝军旅官兵在实践中认识到既要关起门来练又要走出门去战，
关起门来练出秘密招法，是能够走出门去广泛展现真扮相成果的前提。走出门去广泛吸纳火方建议和经验，则又能反过来促进真扮相深入发展。但江淮王建议 Excavated at Post 7,531 英国脱欧百日倒计时已经开始，由于各方分歧巨大，英国可能无协议脱欧，双方在努力争取平稳过渡。距离英国和欧盟设定的脱欧时间2019年3月29日已经进入了百日倒计时了，可是双方达成的协议能否在英国议会通过还有诸多疑问。英国国内各方很着急，但意见仍然很分歧，欧盟也很担心，27个成员国关注英国下一步动向。首相特里莎梅2018年末挺过了执政的保守党内不信任案投票，保住首相一职，但他的政府提出的英国脱欧协议草案需要在2019年1月份第三周提交给英国下议院投票。但是英国议会还有很多下议院议员仍然反对梅首相的英国脱欧协议草案。